没有核电不代表缺电，核电并不是台湾电力来源的全部。就怕缺电逼走企业，行政院长一改过去文青式喊话，直接把工商大佬们约到林口电厂，眼见为凭。不缺电是最重要的，如果台湾能够不缺电的情况下，那么台湾企业会继续在台湾来投资。有企业积极找电，但机械工会13号发表白皮书，机械业要在2025年晋级2兆元产业，最缺的还是人才。其实电啊、水啊，这个其实都是不是机械业担心的哈，我们需要啊一点点土地，也不是太多，那我们需要其实是人才跟能力的。面对国际竞争对手日本、韩国，可把西化更直接，汇率操控了机械业的生死存亡。国际特殊地位，我们没有办法跟很多国家洽签 FTA， 所以代表说台湾的设备进去每一个国家都需要10%的关税。这个韩国啦、日本啊，他们进去零关税。国际方面，土耳其里拉重贬，13号台币也受到波及，重贬了1.04角，离机械工会先前呼吁的32元又更进一步。结果汇率升了8%哈，大家赚的钱其实都被汇率吃掉。所以为什么我们机械业一直在呼吁说，央行要去考虑到整个国家的竞争力，尤其是机械产业，当它不再使用你这个国家的设备的时候，我相信。他不会再回来了。产业各有所需，五圈能否有同步解决的一天，各界拭目以待。东森财经新闻陈明、张国祥综合报道。